现在我们开始练习八卦健身操，让我们先做热身运动，双脚与肩同宽，准备侧拉伸，左手往上伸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换二、二、三、四，准备扩胸运动，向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二、二、三、四，准备高抬腿，先抬右腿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，向后踢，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，弓步压腿，右腿往后跨，后腿尽量伸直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后腿往前半步，身体往后坐，前脚尖抬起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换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身体往后坐，三、四、五，准备活动手腕脚腕，先左边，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换边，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准备气沉丹田三次，第一次，两腿微蹲，第二次，气沉丹田，第三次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好，我们准备做第一组动作，开露脚，右腿往后出右拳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出拳时从后背发力，后背带动手臂发力，五、六，准备换边，换，左拳、右拳，踢，从后背发力，七、八，用力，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我们准备做后羿射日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右腿往后跨，三、转左，五、六、回，八，做拉弓动作，三、转右，五、六、回，八，两臂用力，三、转腰，五、六、七、八、四、二、三、转，保持核心稳定，七、八、五、二、三、转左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最后三个，三、转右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用力拉弓，三、转腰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八、二、三、转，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好，我们准备做撞膝，先撞右膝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手脚同时发力，七、八，用丹田发力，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准备换边，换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多四个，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准备做推山入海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往右，哼，
六、七、八，推三掌。三，右腿往前，哈。六、七、八，推山入海。三、四，往左，哼。六、七、八，推三掌。三，左腿往前，哈。六、七、八，用哼哈以声代气。三、四，往右，哼。六、七、八，打开全身脉络。三，右腿往前，哈。六、七、八，出掌时上身保持正直。往左，哼。六、七、八，用丹田力推掌。三，左腿往前，哈。六、七、八，准备做第二组动作，加油！开鹿角，右腿往后出右拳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出拳时从后背发力，用力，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准备换边，换左拳、右拳，踢，从后背发力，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再坚持一会儿。准备做后羿射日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右腿往后跨，三，转左，五、六，回，八，做拉弓动作，三，转右，五、六，回，八，两臂用力，三，转腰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用力拉弓，三，转，保持核心稳定，七、八，将胸骨和气脉打开，三，转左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最后三个，三，转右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用力，三，转腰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八、二、三，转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你真棒！准备做撞膝，先撞右膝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手脚同时发力，七、八，用丹田发力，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准备换边，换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多四个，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加油加油！准备做推山入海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往右，哼，六、七、八，推山掌，三，右腿往前，哈，六、七、八，推山入海，三、四，往左，哼，六、七、八，推山掌，三，左腿往前，哈，六、七、八，用哼哈以声代气，三、四，往右，哼，六、七、八，打开全身脉络，三，右腿往前，哈，六、七、八，出掌时上身保持正直，往左，哼，六、七、八，用丹田力推掌，三，左腿往前，哈，六、七、八，大家做得非常好，跳得真好，准备做放松运动，深呼吸三次，吸气，呼气，再来一次，吸气，
呼气。第三次，呼气。准备两手向后画圈，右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向前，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，手臂拉伸，右手拉伸肩膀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换边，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右手搭在左肩上，往后看，放松腰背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换边，尽量往后看，五、六、七，弓步压腿，右腿往后跨，后腿尽量伸直，五、六、七、八，换边，二、三、四，准备甩甩手，甩甩脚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深呼吸三次，吸气，呼气，再来一次，吸气，呼气，最后一次，吸气，呼气。今天的八卦健身操就到此圆满，祝大家健康快乐，我们下次再见。恭喜你完成了今天的练习。一年之计在于春，一天之计在于晨。如果我们每天早上能够诵读金菩提圣经，就会让我们整个一天的时间充满着无限的能量，就会充满自信、创造力，让我们活力十足、魅力无限，我们的一切都会发生改变。请诵念出来吧，我最慈悲，我最自信，我最宽容，我最勇敢，我最讲信用，我最遵守时间，我无所不能，我最智慧，我最博学，我最爱读书，我最爱观察，我最爱倾听，我最爱思考，我想好了就去做，我是上天创造的精品，我最有魅力，我最有天赋，我的歌声最美，我喜欢挑战，我勇于承担，我要成就天赋的使命，天上地上唯我独尊，天上地上唯我独尊，天上地上唯我独尊，缓缓坐下来，请大家调整好自己的身心状态，把身心都处在安定、放松、清静的状态中，认真的聆听。
各位亲爱的网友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是我们浴佛同行念佛班的第五天啊，这几天大家念的都是非常的真诚啊，用心啊，学会用就是蓝色的药师佛的这个形象啊，琉璃体的形象来做观想，把自己呢就想成透明的蓝色的佛陀一样，不要观想自己的疾病，无论是老病啊还是重病啊，就不要想，我希望你呢先忘掉它，就是越想呢就越成问题。我举个例子说吧，比如说这个有个人正常生活，就是都身体各方面还行，有一年呢孩子们催着这个老父亲就是例行检查一下身体吧，这十多年都没检查身体啊，一检查医生说你的腰椎有一个很大的骨刺，如果不做手术的话可能会影响到行走，你的胃里有个肿瘤，我们还要切片化验看看是否是良性和恶性的，那么良性就是普通肿瘤，恶性的就是癌症。经过一番的这个什么化验啊和深入检查之后，通常老人家三天以后他的行动能力已经开始非常的减弱了，我是指还没有做手术啊，因为医生告诉他的，大家都相信所谓科学啊，因为之前说腰也没怎么痛啊，也没有什么行动和行为障碍啊，胃也没有觉得不舒服呀，就吃喝都很正常啊。等医生这样说了有两种问题之后，你会觉得不行啊，这个腰就是有障碍啊。我走路得小心点，我上下楼梯的时候我一定要像走钢索一样的，得找一个什么东西护着我一点。当你这些越特别注意了之后，你才发现三五天以后自己就是像这样的病人。医生没有宣布之前你没觉得这些事情，那到了胃的部分说从那儿医生说了之后就觉得不行，吃东西胃里头就是有个障碍，怎么觉得都不对劲儿。人就是这样的，而且从那儿之后一般就是开始自己就感觉到身体不行了，慢慢就成了一个病人。心态情绪其实影响到健康，你看不同的情绪它会带给我们不同的作用力，其实是这样的，对不对？比如说今天你工作也有点劳累一天，但是呢傍晚的时候遇上老同学，是你特别喜欢的老同学，聊了两个小时就疲劳就消失了。所以当你心中充满着快乐或者慈悲或者还放松的时候，这本身是很健康的一种现象啊，这种行为本身是健康的。比如说我看一个让自己快乐的电影是吧，和朋友们唱卡拉 OK， 这都是健康的。现在说的不是外在的体力行为，而是精神快乐，就是健康快乐的精神行为就让自己健康。但是呢比如说我有点病，我再加上天天生气而精神压力，这个其实会变得快速的严重起来，对，会加倍的啊。所以呢就是大家呢，我教大家这个方法呢，就当我们观想一个清净蓝色的药师佛这个身体，其实药师佛这个身体是一个坐着的人体，其实对不对？我们每个人都像药师佛一样有这么一个人体啊，对，要把它观想成这个佛像就是我，我就是佛的这个像，它不存在于精神或者是宗教之中的是否亵渎的问题，而是修法的妙用。我去这样想的时候，我就是清净、光明、自在、安然，和宇宙融为一体。所以不要想病，更不要想，我还有那么多烦恼。比如孩子们说也照着做，哎呀，我那个考试怎么办呢？你不要去想这个。不要想这个压力，你只想现在我教授你的观想，
就发现自己有病的一些年长者呢，也不要想，哎，我就是老人，我是个病人啊，我这个病谁都治不了。你这么想，你给我修也治不了。你不要去这么想，先忘掉这一切。哪怕我们还有没有一种胆量，让自己暂时放下呢？是吧？事情那个发生的就发生了，还有事情的规律我们也明白，但是有没有胆量将这些烦恼先从大脑里把它放下它，不用想它，对不对？能不能考上学校，那是天的事情啊。能不能这个我的疾病康复，哎，那是命运的问题。既然是命运的问题，我去抗争又有什么用呢？反而叫心里叫放弃，换个角度说叫放下。你不在乎它，哎，反而你就变得强大了，这个疾病就变得渺小了，就是这样子的。往往就是越在乎事儿越多，越在乎事儿越多，所以就是能够有胆识放下它，就是让我们能够与佛一样啊，成为这个世界上最最自在的啊，最最能够随缘的，随顺缘分的，看破一切红尘的，而且不被这一切的疾病啊、贫穷、钱财、情感、事业给障碍的啊，要超越它，哎，其实就叫放下了。当用这样的心态修啊，就是特别好，哎，尤其是对我们产生的这个疗愈作用。这疗愈就是类似一种治疗，就是我们一种叫观想的自然式自我治疗，这多好呀！不用打针，不用吃药，不用花医药费，哎，自己身体精神就康复了，啊，成为健康的人啊，要成为肉体健康的人，先成为精神健康的人。你的精神健康了，你的肉体才能健康。你精神里整天烦恼，如果不断的话，你天天来修炼，对你的帮助也不大，知道吧？所以精神的压力和烦恼是造成严重疾病的最重要的来源之一。好，借这样的佛像，也不叫借假，是借佛修我，借佛修心，借佛修身，借佛疗愈啊，那是好处多多。所以大家观想的时候，诵念的时候就是这样做。所以呢，如果自己在家里呀，还有工作的场所呀，有这样一尊啊，你看小小的药师佛多美呀，在底下配上一个透明的座哈，就更美了。对，时时守护着你。像地藏经之中说，你看有供菩萨像的地方，方圆1000公里都是吉祥平安的。那药师佛是大医王，我相信方圆3000公里都是平安吉祥的。就是这样给我们带来12种啊，就包含人生所有所求的方方面面，让我们人生变得更完美。好，我们大约诵念1个小时，现在开始。点头红被看见，被看见，马被看见，人在沙漠卡对手，点头红被看见，被看见，马被看见，人在沙漠卡对手。点头红被看见，被看见，马被看见，
兰扎萨摩卡迪索哈天塔红贝坎泽贝坎泽马哈贝坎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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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兰扎萨摩卡迪索哈天塔红贝坎泽贝坎泽
马哈贝坎泽兰扎萨摩卡迪索哈迪恩塔红贝坎泽贝坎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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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马哈贝坎泽兰扎萨摩卡迪索哈迪恩塔
红贝看泽贝看泽马哈贝看泽兰扎萨姆卡迪苏哈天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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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红贝看泽贝看泽马哈贝看泽兰扎萨姆
가되소하边塔红北看贼北看贼马哈北看贼乱扎沙漠卡地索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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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边塔红北看贼北看贼
马哈贝坎泽兰扎萨摩卡迪索哈边塔红贝坎泽贝坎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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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马哈贝坎泽兰扎萨摩卡迪索哈边塔红
子贝坎子马哈贝坎子兰扎萨摩卡迪索哈颠塔红贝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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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子贝坎子马哈贝坎子兰扎萨摩卡迪索哈
边他红背看贼背看贼马背看贼乱扎沙漠卡对梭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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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边他红背看贼背看贼马背看贼乱扎沙漠
가되소하天堂北看贼北看贼马北看贼乱扎沙漠嘎地索哈天堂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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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北看贼北看贼马
背看贼乱杂沙漠嘎得走哈点他红背看贼背看贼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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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背看贼乱杂沙漠嘎得走哈点他
红贝坎泽贝坎泽马哈贝坎泽兰扎萨摩卡迪索哈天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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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红贝坎泽贝坎泽马哈贝坎泽兰扎萨摩卡
对梭哈电塔红贝坎泽贝坎泽马哈贝坎泽兰扎萨摩卡迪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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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电塔红贝坎泽贝坎泽马哈贝坎泽兰扎萨摩请大家恭敬合十，将一切功德回向法界，回向佛菩萨。愿天下太平，愿众生都能健康长寿，幸福安乐，清净自在，人人都有饭吃，人人都有工作，感恩佛菩萨。好，请搓搓手，搓热之后轻轻搓脸，观想自己回到六岁的样子，回到六岁的样子，轻轻地搓搓脸。那皮肤啊，像小苹果。再搓搓手，搓热之后，手心隆起，这样扣到两个眼睛上啊，
不要压迫眼球啊，扣在眼睛上啊，这样待一会儿。好，再将手搓热，再做一次啊。好，捂在眼睛上。好，再轻轻用手指的食指、中指轻轻从内角向外轻轻推出，观想恢复清净明亮，一切疾病消失，一切存在眼睛里面的肮脏的东西全都消失。好了，再拍拍头，观想呢，有如拍打在旧毛毯上，尘土飞扬起来了。可以适当的用力，对头部的一切疾病、一切的烦恼都消失了。再叉起手指来呢，梳头，从前到后，轻轻的梳头啊，就是手指呢啊弯起来，像鹰爪子一样啊，这样往后梳头，就变得有顺序，就是我们会得到清净智慧。之后呢，我们的思维方式啊，就变得有清净，有逻辑性啊，说话思考有条理。好。之后呢，再用手啊捏一捏耳朵，你看耳朵呢有些地方捏到的是痛的，适当的用力捏啊，有些地方会痛啊，你反复捏几遍，可能那个疼痛就消失了，它所对应的你的身体部位啊就可能有些问题。耳朵呢就像我们在妈妈肚子里那样，这个头呢冲下，头冲下的一个婴儿的一个样子啊，捏一捏之后再拽一拽啊，拽一拽耳朵变大啊，就有福气了啊。像有时候头不舒服啊，或脖子不舒服，这样拽一拽耳朵也能缓解啊。如果需要的话，你再拍打拍打身体，好吧？好了，就这样就好了啊，轻松喽，这身体开始清净光明了，那个一切的忧虑啊烦恼都要放下，人要学会放下，至少有那个勇气去放下，我不思考，我不用担心，只要明天这个我还能看到太阳出来，我今天就是赢了，就是这样来骗自己，这个骗自己就是赢了。就证明自己活着还活得好好的，你打听打听，没有人不烦恼，反正无论大事小事谁都有烦恼，对，就是说你活得好呢，就是你的抗压能力要强啊，那这个烦恼呢拿你没办法。所以有很多人那个做大事业的人，人家拿出个小烦恼来能把普通人压死，所以才能做大事。那这个，所以就是活得不自在的，那就是一点小事情就变成自己天大的事情。比如说比较偏忧郁的人，根本就没事他能想出烦恼来，他自己能想出来，怎么这么天这么黑呀？比如在这个温哥华地区住吧，到冬天天黑的早，这个冬天呢经常下雨，
就很少看见阳光。有些人说不行，忧郁症，为啥呢？一个是平常看不见人，还看不见阳光，啊，忧郁了。我呢想，哎呀，难得修行啊，是吧？成天那么热闹，你怎么修呀？我真见过好几位，就在香港看两个老太太，她说，哎呀，我们就是过去住温哥华，哎，这个冬天就是一冬天呢，我在窗户里看，一共看见过两个人从我窗前路过，就怎么没有人呢？在加拿大没人啊，在香港那会儿你逛街吗？我不逛，人太多了。哦，加拿大人太少，你说病了；香港人太多，你又挺烦。你到底怎么着好呢？怎么着都不好。她老公就说她怎么都不好，怎么都是烦恼，是吧？她老公说还嫌我太瘦呢，这我也胖了之后你就怕我得病，你肯定嫌我太胖。所以我瘦一点吧，还得嫌我太瘦啊！哎，其实就是这样。其实人这个，要承受得起啊，各种各样的感觉，还学会辩证的思考啊，让自己能从所谓真正的烦恼之中啊，能够解脱出来啊，人就不得病了，就是。所以长命的人呢，都是心比较宽啊。那之前呢，我在一个青海一个乡下认识一个老太太。那我认识他的时候他是90来岁了啊，对，他下农地去干活啊，他们是山区啊，他们住的这个地方啊在山坡上，就他就走到他下头那个农田啊，等于走到山下还要再翻过一个山包，对，我就跟他走了一次，那个腿都酸，走那个地里我都不想回他家去了，怎么这么累啊。那老太太说我一天跑2-3趟，而且不是空着手啊，他往往就是回家的时候还扛着一些农具啊，或者粮食啊，红薯啊什么之类的，就是这样子。那他儿媳妇呢还经常骂他，儿媳妇不懂事，骂他呢，他呢就和儿媳妇对骂，我先说他也没那么高雅。等骂完了之后，我们俩聊天在地里，我们聊了2个小时天之后，说，哎，你现在还生气吗？他说我为什么生气啊？我说刚才和你儿媳妇吵架，嗨，吵惯了，没事儿。哎，他不是说爱吵架，我觉得这个心胸宽啊，所以据说他活到了99岁左右，就是这样。人这个心大哈，心大就是自我能够解脱，解脱其实就等于觉悟，你不被种种烦恼给障碍住。我现在为啥讲这个呢？就是针对病嘛，就是你心里头一点小事就卡住了，卡住了就得病了。我刚才在诵念的时候啊，我睁开眼睛看看我眼前的佛像，我很感动的是，就是在之前呢，我们在给大家有加持的法物的时候哈，这法物对大家都有那些你想不到的护佑作用。哎，那这个像这个佛像呢，其实我提醒大家哈，就你在家里供佛像的时候啊，它其实佛像你每天在礼拜它的时候，它是在给你带来加持的。就是，但是如果你命中有灾难的话呢，那么头2-3天，几天的时间呢，它会佛像会有反应，会传达给你。比如有一天你就根本看不清佛像的脸，在同样的灯光下，你还不是说哦，那个冬天天黑的早，你没开灯，不是这样的。同样的光线下，今天你看不见佛的脸。还有呢，你家供的佛像哈，尤其是我加持过的。佛像突然扭头扭到一侧了，平常都是放在正对着我们正对面，差不多垂直的哈，就是一条直线对着你的房子中央，对不对？你在供奉的时候，对不对？但是有时候你会觉得莫名其妙的，佛像转到一边去了，你要分看转到左边还是右边，你要去感觉是什么事儿，你的内心能收到。比如说前一个月。我们温哥华的一个师姐呢，她就是在买房子，她就很着急，这个房子还在涨价呀，我得买个房子，我孩子大了娶媳妇30了，那媳妇就是希望说能够独立过日子，她就买一个小一点的房子，她也问我，师父，你看我在温哥华地区，东西南北你觉得哪个方向？我说你求佛呀，他在禅堂上柱香求求佛，还抽过签儿，那他请一尊小琉璃佛回去哈，他回去继续拜。结果有一天呢，他那个佛像呢头呢拧向东
应该说叫他家那个供的佛像是坐北朝南的吧，那个脸冲南方，扭了一点，冲东南角，啊，东南角，哎，他就何时赶还问，哎呀佛呀，是不是我要找房在东南角啊？佛也不可能直接点头啊，但是他感觉我一闭眼睛，他觉得佛在点头，然后他就不是一种错觉，他说我不管那些，就找那个地产经纪人说，你朝我家的方向东南角啊，给我找。果然第二天就找到一个房子，第三天就谈成，一共两天这个房子就拿下来了，哦，就太好了。等他一进去之后，人家那个房子里也供着一尊佛像，当然是纸的，贴在墙上的，哎，他就感觉到就很舒服，那个小房子哈，他怎么梦想的温馨的房子就得到了哈。所以给大家提示一下啊，你供这个佛像还佩戴我们的一些天珠呀，一些纪念物的，尤其是佛像类的，它会提醒你，它会提醒你，就是如果你供奉的东西或者是师父加持过的东西你带在身上的哈，那是如果丢了怎么办，一般我们都不乐意说不吉祥，这个话说不出口来，但事实上呢，就是你可能有一些事情要发生，对，你就一定要好好注意保管。那有的说我请的也不贵呢，怕什么，丢了我再请，不是那样的，是不吉祥，这个不是可以用钱来解决的问题，是吧？当年现在说20多年前，那我在中国国内的时候，那有那么几个那个当时的给我修行的人哈，那个弟子做得不错，我就送给他们几颗之前师父给我的象牙珠啊，那个老的珠子都泛黄的，都是清朝的那个，我觉得我也舍不得，但是我还是觉得他们做事还不错，我就一人送他们一个，他们就拿那尼龙绳找结实的绑上。那么大概半年以后，有一个人就告诉我，哎，师父，我那个珠子啊，我带孩子游泳啊，游完之后就游完泳之后找不着了。哎呀，他自己他是也挺会游泳的，就是带着镜子往下找，找半天找不着。还给这个管这个游泳池清理的人啊，就是你给我找着了，送你200块钱，你一定给我找着啊。第二天的人专门为他清理了一早晨的水池子，也没找着。所以之后他就告诉我，那个就是这么回事，丢了啊。我说这个事我得专门为你念佛，念3天的。啊，有这么严重啊？有，什么事？横事。那怎么办呢？我说我那珠子都请完了，我就该送都送了，我没有老珠子了啊，我要又给他加持，完了为他念佛消灾啊，对，之后他也做很多功德，但是事情还是发生了。他的孩子啊上幼儿园，幼儿园呢带着出去去到郊区去旅游啊，对，那个孩子呢在旅游途中哈，就是一脚踩到了一个路边的那种下水道，他经常有些旅游区那个下水道呢，他整个弄那个铁壁子弄一排，就有一个一踩屁就翻了，那个孩子空一条腿就下去了，就把这个腿啊给劈坏了，就是，哎，对，人家给拽出来之后都不会走路了。那当然这里头还有说他接下来做功德提前得到护佑的，那否则那个下去的话至少有1米5深啊，这个孩子再撞到那个铁上去，那个就那应该伤害更严重，哎，就送到医院住了2天院啊，有些小伤害就弄好了，哎，那么大概一个礼拜之后全康复了，就是啊，那否则那场事情会更大，一定是一个较大的血光之灾，就是因为后头做了一些补救的事情之后，他这件事情太变小了啊，要不然的话那孩子可能会出更大的问题啊，我是觉得可能断条腿啊啥的，哎，那就化小了，就是。所以就是说当你的供奉的这些法物，尤其在师父这加持过的这些东西哈，丢了坏了，哇，你要非常的小心，是吧？你念佛那个珠子在师父这里请走的，但那如果散一地，那就更麻烦啊，就更麻烦。如果你有投资，可能收不回来了，
如果你正好有什么事业的，这时候开始出问题的时候，哎，所以呢，这既能保佑你哈，同时也可以给你带来很多的警示。哎，今天是佛像也好，这些宝珠也好哈，其实你戴在身上这些宝珠，这些像首饰类的这些东西，它有时候可能会提醒你，它提醒的方式，它肯定不像一个人一样说话，对不对？它可能莫名其妙的晃。莫名其妙奇妙的，你也没做什么动作，那个柱子咣咣咣咣跳动，啊，都是有可能的啊。对，它就会提醒你哈、啊。但是首先它是给你起到保佑的作用。好，感恩师父。比如说学生啊，在住宿舍的那种，也没有条件安置佛台，小佛像这个尺寸也挺好的，可不可以放在个人的卧室里啊？还有书桌啊，哎，这些书架呀、啊，这些地方呢？每个人回答都不一样，就我本身来说，我觉得可以。啊，佛是大慈大悲，爱护众生。一个人的基本需求，一个人的所有的生活状况，佛太了然了啊，太了解了。就是人类就那几件大事而已。所以呢，他无论在你卧室也好啊，还是在你办公室也好，还是在你客厅也好，都是保佑你的，只要你心存恭敬就好。对，心存恭敬，他就会保佑。所以有些人就是确实，你的居住环境当中可能并没有一个标准的一个供佛台哈，这个没有关系的。我所理解的呢，这个就是我们的身体的健康哈，无论是精神的健康，还是肉体本身的健康，还有是个性，当然包括我们的运气，就是福凶祸吉之类的哈。对，其实它都会在我们的外在的形象上，就容易看到的部分，比如说脸上和手上，就可能都是有所表现的。就是说，如果有点知识能看懂的话，可以预防一下，它是很必要的。那尤其是像找对象啊，找重要的员工的时候，会看一点，我觉得也有好处。别总找一些奸人，都把你钱给卷破卷走了之类的，那就很，真是得不偿失哈、啊，哎。尤其是找对象是吧，你遇上不合适的对象，完了过几年打的又分手离婚弄的，其实让人非常受伤，对吧？让一个人就是有些真的如五雷轰顶一般的、啊、还非常痛苦啊。所以早点看懂一些人这个相学的话，其实真是有好处啊。就当然我们经过这个做功德和修行，使我们的这个命运发生改变，那我们的形象也会发生一定的改变，但你不可能说变了个人，对不对？但是很多，比如说气质啊、眼神呐、毛发呀、这个肤色呀，或者是胖瘦啊，它都会发生变化。比如说，没有人可以预测得到你哪一块肉会发胖，对不对？从脸上来说的话，你能想象到你哪块肉会鼓起来？你就看有些人是下腮帮子专门先鼓起来，有的人是大颧骨先鼓起来，是吧？有的大脑门先亮起来，哎，是吧？他每个人，你说你想鼓的鼓不了啊，他不想鼓的鼓起来都有，所以这就是命运使然，到那个年龄就有那样的相。更厉害的是，上头我们讲过武则天，是不是？那人家在这个一个小 baby 的时候，高人就发现说这个人就是天子来着，啊，就是中国的第一女天子，真的没办法，就长出那个相来。就咱们不是天子，咱们只是个儿子或是女儿，是吧？对，说希望我们的人生更太平一些。好，我们今天再给大家交流一下眼神哈，就是眼睛，你说一对眼睛怎么都那么多内容啊？我讲到现在才讲了可能是最多十分之一吧，这里头很深很深啊，可以给大家交流一些哈。那今天我们再讲一些那个眼神飘忽不定的部分。这个眼神飘忽不定，飘忽不定当中，我也在分析哈，它至少有两种。我觉得那个小偷哈，他为了偷东西，他也其实也善于观察，啊，他非常一看，是不是？首先说看这个谁有钱，对不对？他有钱方不方便下手偷啊？说一个黑社会老大也塞了两包钱，你不敢动啊，对不对啊？这个人太壮实，不敢动。逮着他给砸死他，所以不能偷啊。通常就是找一些妇女啊、女士
身体热一些，跑不动，不敢打。但是呢，背的包包挺值钱，包包里头可能还有钱。对，他找这样的人下手，就是哪里再拥挤一点，对不对？哎，去下手。哎，那所以呢，他那个眼神好，要多处进行观察。第一个找到有钱的人可以下手的，第二个看看他旁边有没有他的朋友，第三个看有没有警察在这里，第四个看有没有那种喜欢暴打不平的小伙子在旁边，他都要进行观察，是吧？所以这个贼的眼神也是非常的锋利的，但是他为了偷盗和他的安全，所以他就东瞅西瞧，飘忽不定啊。对，所以他那个眼神到处飘，到处跑，但是是有杀伤力的，他走到哪要盯一下，盯一下，盯一下，但是不会像呆子一样盯在那儿不动啊，他一定要到处跳，因为他要看那几种内容，对，看那些相关的讯息，这是一种啊，贼眼应该叫做闪烁不定，但是还是有一定的神，他盯清楚了呀，老花眼的人没几个人可以做贼了，看不清楚，是不是啊？还有一种呢，我不太好描述哈，尤其是描述一些长得比较好的男的，或者长得比较青春靓丽的女孩啊，或者是中青年妇女哈，她眼神是飘忽的啊，我都不好形容，你只能说有点柔情似水，带着春风啊，这不是一般的春风啊，哎，就是叫春的气息，哎，就是走到哪都能够找出让异性，比如说这是女的吧，希望她的眼神过去之后，让对面的男人能够关注她，或者能够欣赏她。但是如果对面站了三个男人，她希望这三个男人都能欣赏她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就得借着飘忽不定，水性杨花。但是呢，这个青春年少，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，对不对？你结婚就找异性了，找异性的时候总要表现出自己的这个吸引人的这个魅力嘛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你会自然的，你看，哎，那个男的长得挺好的，你会自然会显示出自己，你看我多美啊，啊，我想男的也会，你看我多帅啊，啊，也要显示自己，是不是啊？对，比如说女人需要帮个忙，这男的赶快又显示肌肉，显示能干，又显示忠诚来了，是吧？那女的呢，显得自己美丽。通常来说是对的，但是我是说的，这种眼神处于常态的话，这个人就要不得，对不对？你要属于找这么个老婆可麻烦了，是不是啊？那根本就是穿着一套绿衣服就不能换了的，啊，全身绿啊，对吧？走到哪都惹出一帮事儿来啊，这个时候让人受不了，哎，这个对，这种飘忽不定的，能带有魅惑性的、闪烁的，关键他的眼神不是停在一个人身上，他可以处处点啊，这很麻烦，哎，所以这样飘忽不定的眼神，不光是女的哈，男的也有哈，这个就是不太好，就是他的内心的世界呢，他觉得哇，这几个人都是我的菜，是吧？他就是有的人说我就是喜欢吃辣的。说那些甜菜我不要，我只要辣的。有的人不行，甜的、辣的、酸的、苦的，我都吃，看哪个都好。今天吃了，明天还继续吃，就很麻烦哈。哎，所以呢，这是一种眼神哈，就是有点就是水性杨花的漂浮不定的眼神，所以没法形容。所以古人曾经有一个形容，像春风撩动碧波哈。吹动小溪那种感觉，就那一层层的小水波就出来了。你要想到这样的眼神，其实就需要悟性。他这种眼神，他不是叫痴情，而是见啥吃啥，见谁吃谁啊，这个就麻烦啊。你可以之后你注意观察啊，一些人那个眼神飘忽不定的，但是呢又很注重打扮的啊，这个也要小心一点。他本来年轻人打扮打扮是不是啊？本身我比如说我要见人吧，我打扮的干净利落是对他人的尊重，对不对？你不可能一个女人在家回家都做饭、洗衣服、打扫卫生，你不可能穿的是礼服嘛，不可能穿公主裙嘛，是不是啊？
是吧？在家里头干活的时候穿得像佣人，出去穿得像主人，这个就是合理的啊，对不对？你干活那衣服没好坏，是不是？它会弄脏嘛啊，所以我们出去的时候打扮得漂漂亮亮、大大方方啊，对，那是对的。可是有些人他出去打扮的感觉，就觉得不把你们给吸引傻了的话，我就誓不罢休的感觉的话，这是个麻烦啊。命相学生来说，是看这个人就是一贯的精神状态啊，这他是在这个眼神上是有所表现的啊，所以仅做参考哈、啊、仅做参考。嗯，那咱们看看什么样的是比较好命相的眼神呢？啊，你们看这个眼神怎么样呢？我们首先说这里表现的是好眼神哈、啊、泰戈尔是首先是哲学家诗人文豪，他的精神境界极高，这是非常好的眼神啊。那我看到之后我成为说是神的眼神，嗯，很不得了的，能长这个眼神的人世界上没有几双啊，清净定力还是隐含着慈悲，反正那么多美好的东西我都等着赞美他。比如说东方人来说一般是类似黑眼珠，对不对？所以首先一般来说是叫黑白分明。西方人的不同的颜色的眼珠，有偏绿的、偏蓝的，还偏咖啡色，是吧？哎、嗯，但是也要清亮，越清亮越明亮越好啊。那东方人的黑眼珠呢，也需要就有神，那个神采再足一点啊，那个光芒再稍稍盛一点。但是同样是这个眼珠，有些人照出来之后永远都照不出眼球的光芒来的，就是有些人眼神就是显得整个眼睛脏乎乎的，你甚至不想看那双眼。甚至还有一种叫醉眼，醉眼我们看他那个醉眼的时候，我们自己眼睛像陶醉了似的，觉得不舒服。我在看醉眼的人，我自己觉得眼睛开始朦胧，就会对，就我眼睛开始模糊啊。所以你遇上眼睛明亮的人，说其实带着你也明亮，就是这样，近朱者赤嘛，啊，对，咱们看看刚才那眼神带着那种稳稳的定力，你看，是吧？那样一种感觉，就是你只能就是感觉去，你从这感觉里再去变成语言。这位是爱因斯坦，应该70岁后吧，啊，但仍然这个眼神很亮，很有神啊。是不是这个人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这个眼神会越来越暗淡？会，就是年老之后和年轻的时候比哈，那年轻的时候体能是足的呀，你的就是从生理机能本身它也是最青春的，所以那个时候的身体各部位看的是更好看。和年长之后，尤其我们的身体超过40岁之后，其实开始老化了嘛，就比较明显开始老化。那你到40岁之前如果保养得好的话还是好看的，就最好看的是婴儿的那双眼睛，那真是美啊，是吧？这就是年龄问题。嗯，大家再看这一位啊，对，他是西方人，很难描述他的富有哈。他和当代刚成功的企业家不一样，他的家族了传承了很久了，他是洛克菲勒家族的传人啊、哦，他是第二代啊，大慈善家，大财主。大家再看看这个眼神啊，同样他是外国人，你看他的眼神有神，并且很亮，还透亮，就是好像眼球像一个透明玻璃珠。这一位量子力学发现人之一，也就是超级的科学家，获得了诺贝尔奖吧。再看看这一位哈、啊，其实他眼睛挺有力量的啊，但是整个和五官那样配起来之后啊，就是又有能量还有温和啊，对，这个
还很有智慧哈。对，这一位呢是美国一所知名大学的校长。对，你看这种眼神哈，现在咱们看这都是好眼神，嗯，非常好眼神。那这一位呢，他的名字叫阿卜杜勒，这个2021年呢，诺贝尔文学奖得主，所以他的眼神中有沧海的波涛哈，也就是他的人生也并不平凡，所以我相信他有他的非常不平凡的一生啊，有他非常令大家喜欢的他的故事。像这种获得诺贝尔文学奖的人呢，都是他自己的人生经历，他就是身边和他自己的经历才会描述的那么鲜活，那么感人啊，是将他自己的那个经历中的一切起起伏伏哈，酸甜苦辣，他有独特的表现的方式的啊，对，才成为一代文学巨匠。大家看这一位哈，其实挺儒雅的哈，啊，挺儒雅的一位先生哈，嗯，就是宝马车的总裁，那个公司是世界巨型公司哈。你看他眼神里头，你也不觉得那么锋芒，那么棱角哈，那么杀伤性。你看，但是他眼睛，你看他的眼珠，很清亮，又像透明的珠子吧。他没有那种叫做咄咄逼人的那种那样的刺激的光，就没有那个锋利，没有棱角，对，就是儒雅的总裁哈，才能带好世界级巨型公司哈。应该我觉得看他也是既有智慧，但是又是很实在的一个人。对，我做我的东西，我就实实在在的做，对不对？把最好的钢啊，把最先进的科技用到这个车上去啊，让用户满意。做汽车耍不得聪明啊，是吧？那个行动中的这个工具是最危险的，哎，所以只有像在德国，只有这么好的这些汽车公司的高级的负责人，靠谱的负责人，那我们作为用户来说才用的对，才安全的。所以你看他这位总裁就感觉到是那么一个很靠谱的，就觉得谁都会信任他的这样的一个人，多温和呀，长得又好看，人又温和，真是。所以大家再看看我们就是世界不同肤色人种哈，我们的眼神当中其实都透着就是非常类似的那个内容，对不对？虽然颜色不同，但是内容是类似的啊，清澈透明温和儒雅，甚至慈悲善良定力宽容，都在这个眼神里头。所以只能靠你怎么去悟它了，怎么去能够捉得到那种感觉。对，所以像我的师父就讲，像那个大福气的人，人家的眼睛上都泛着五彩的光芒啊，他可能也是习惯性那个夸张的说法，哎，就是，但是我在看到一些人的眼神的时候，是觉得就是在精神世界的感觉着，好像我看到了他的五彩光，他的眼神，甚至是在他的这个身体上都带着五彩光，啊，这个是一般人看不到的，哎，所以真是啊，感叹了。这些眼神哈都是非常有福气的啊，也都是当代世界名人啊。对，我们就看更好的眼神嘛，哎，那还有比他更好的吗？有可能我们还不知道他的名字哈，哎，我们知道的人还太少，但是这已经很了不起了。所以我们想学习最好的就是这样。那他这个清亮的眼神怎么来的呢？就是修来的，修自己的宽容，修慈悲，修踏实，修实在，修忠诚啊，修老实的心啊，你才能到这个境界，对不对？你这个宝马车总裁那个多么文雅的，多么一个觉得那么靠谱实在的一个大男人，对不对？是吧？你要不是这么踏踏实实在在的做这个东西，那真的这么大的公司就会毁于一旦了。其实那个智慧都是来自于他的实在，哎，所以企业家和政治家又不同，所以他就得实实在在的。
长久之后就会相由心生，他就具有了这样的相，具有了这样的光彩，具有了这样的眼神，甚至具有了这样的五官。哎，对，那你修到那个程度的时候，你的人生的美好才开始变得完善起来，这人的这一生才开始真正走向叫大美的时代。就是我们参与来听课的网友哈，哎，我相信这个班圆满的时候哈，就大家的这个福气哈就开始圆满。哎，药师佛会照顾大家啊，让我们的人生哈，从身体的内外的，甚至从相貌上啊，从内心的啊那个慈悲智慧宽容啊，再到向你的福德啊，还有功德，哎，智慧，就都会帮我们去实现它。哎，只要我们有那份诚意，真诚的去诵念，真诚的有那份恭敬供养之心，我们的人生就会变美。新来网友一听说，我们恭敬诵念就能得到啊，可不是人求佛，他是神呐、啊，他是大神级的人物呀、啊。那我们是老百姓啊，就是普通人类，所以这种大神灵，就是讲白了，他要让你富贵，让你吉祥，让你长命百岁，就是他的意念中的到那儿，你已经就受益了，你已经成为那样的人了，就是这样。这也是我修行的经验啊，希望大家之后在诵念的时候就要真诚啊，真诚。那再嘱咐你，还是真诚啊。真诚，但是除了真诚，你要诵念了，你要去做呀，叫信愿行啊，是不是？又是那个相信，但是你不行，你也不念，你也不做，那就没用啊。要信愿行，要行动起来，好吧？好，希望大家呢都能得到今天的佛光普照，如意吉祥，幸福快乐。长命百岁，收到。明天我们再见。感恩师父。今天的课程吉祥圆满了，我们明天再见。我幸福了，我美丽了，我美丽了。
下的红点里，人生就此欢喜。我快乐了，我健康了，我幸福了，我美丽了。在茫茫人海之中，让我与你相遇，小小的红点里，人生变得神奇。我智慧了，我宽容了，我慈悲了，我自在了。因为有了你，生命变得更坚定，不忧又不虑。因为有了你，人生不再有苦。